玄参都被买走，那些商户又提前逼迫退款，肯定有人在背后推波助澜。现在应如何？明日去山上采玄参。我已派12亲骑前往3不管寻玄参。知州，需你帮一个忙，捎信给奶娘，让他们一起协助寻找。可是少主，若是3不管和山上都没有玄参，那我们该如何是好？这座山上必须有。去那边看看。走吧。我下去摘。接着，你没事吧？绮罗姑娘这个位置选的刚刚好，摔不死。藤条是你割断的。我要是不割断藤条，他们怎么能抢走玄参呢？绮罗姑娘这是想把我们逼入死局，要不然老狐狸怎么会露出尾巴呢？这老狐狸怕是没想到，他遇到了一个小狐狸。将军，这手能放开了吗？我们要怎么下去啊？绮罗姑娘这一点没算到。看来今晚是回不去了，在这里对付一晚吧。没想到将军还怕老鼠啊！老鼠而已，怕什么？这屋子年久失修，有些小动物也很正常。是啊，
绮罗姑娘虽为女子，但行事却颇有男儿风范。只是将军见得少而已。这也不是所有女子都会怕老鼠的。休息吧。要不你也上来睡吧。大行不顾细谨，君子不拘小节。哎，将军，齐姑娘如何呀？孙大人，昨日我与烈将军在山间找了一夜药材，无果。此事也不能怪姑娘，姑娘只懂经商，治病救人的事，姑娘不擅长。孙大人莫急，我已派12轻骑去三不馆寻找。将军，如何？我们连夜跑遍大小药店，均无玄参。齐姑娘和将军未能找到药材，这银脂坊恐怕也办不下去了。怎么会这样啊？齐姐姐，你昨日不是还跟我说，定能在山上找到玄参，解决此事？对不起，长命。谢大人，大人吩咐西陵前往苏部买玄参，现下也全部买回。孙大人，昨日我听闻病情后，便派人打听了药方，连夜去苏部把药买了回来。本以为是锦上添花，谁知罢了。只要能治好灾民便好。西大人有劳了。抬上来。是。哎呀，快去找大夫来配药啊！孙大人，哎，这种植的玄参虽好，可10株功效都不及1株野生玄参。昨日我与烈将军本已找到，谁知出了点意外。这野生玄参有的，这野生玄参我也是听大夫说，功效较佳，故而特意找人花高价买的。西公子，你莫不是被人骗了吧？这是人参啊，怎么是玄参呢？不可能！我和烈将军昨日故意拿着一根人参，谎称采到了野生玄参。今日西大人箱子中就出现一根人参。若我猜的没错，昨日将我们推下悬崖的，就是西大人手下吧？齐姑娘，这又是何意呢？哎，齐姑娘，你此话何意啊？昨日我与烈将军已经找遍了凉州所有药铺的玄参，店铺均说玄参在10日前就被人买走。昨日我们上岐山采摘，刚找到就遭人暗算，被推下悬崖，人参被抢走。今日玄参和人参都被西大人带来，此
此事不言而喻。西大人竟敢拿凉州百姓的性命开玩笑！七姑娘，如果没有证据，可不能栽赃嫁祸。带上来。都说说吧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大人明鉴，10天前有人来到城中各大药铺，买走了所有的玄参。那也不能证明是我们买的。我能认出我药铺的玄参，我们药铺是从三不管进的货。此玄参产自燕南，长势格外好，这些就是我药铺的玄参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玄参和人参的根茎部分极为相似。赵明，今夜你派人去找根人参，做成和玄参相似的形状，去岐山找个陡峭的崖壁，把它埋下去。罗大人，明日麻烦你去城中最大的药堂走一趟，为保万无一失，他们肯定会找人鉴别真伪。想要扳倒这老狐狸，就必须先快他一步。可你要如何确定他们一定会上钩呢？西长坤一定不会，但是西莫会。10日之前买走玄参，难不成这石窗一事是你故意为之？孙大人，不要听他人挑拨离间，我怎么可能拿凉州百姓的性命开玩笑？说，是谁指使你们昨日闹事的？是这位大人说银脂坊开不下去，让我们赶紧去索要赔偿金。有人给了我一笔钱，让我把死去的动物皮毛放在布匹上。我也不知道这些毛发带了邪物，会让人生病啊。西公子，一边使计让灾民生病无法工作，一边又让商户来索赔。还好我说服了各位商户，否则这银脂坊就真的开不下去了。倒是西公子拿出早就准备好的玄参来取得孙大人的性命，好计谋！你们竟然如此狠毒，为了自己的目的，置我们凉州百姓的性命于不顾。就算你是我家表哥，我今日也要为凉州百姓讨一个公道！爹，喂，你别走！要走就给我滚出凉州！齐姐姐，我戏演的如何呀？演的可太好了，张敏不光武功好，演技也这么好。绮罗姑娘不愧是商人，今早我去药房，最起初那个药房掌柜无论如何都不愿意出卖西长坤，后来我按照你说的出了2倍价钱，然后把那个治好失疮的功劳牌匾送给他们，立马就答应了。绮罗姑娘，你怎知西长坤一定会找那个掌柜？像西长坤这种高高在上的人，最想要的就是名誉，所以他只会找声望最高的掌柜合作。普通的药房他岂会看得上？只是他这挨家挨户的封口费，怕是要打水漂了。谁让他们算计我们凉州百姓？还好这失疮没有闹出人命，否则我定要把他们送到王上面前。绮罗姐姐，这次还好有你。自从知道他们要买走所有玄参后，就开始布局，一步一步引他们掉入陷阱。不过你们去岐山上真的很危险，风险越高，得到的回报也就越高。做生意如此，其他事情也一样。等百姓身体好转，银脂坊也可以顺利开张了。列将军，孙大人请您去书房议叙。大人找我。哎呀，列将军，来，里面请。列将军，请坐。坐。列将军替我凉州停职减税，又拉来了军粮，还帮助昭敏他们开办了银脂坊，如今又识破了西长坤的阴谋，解决了失疮一事。我先替凉州百姓谢过将军。孙大人不必言谢，若我当上郎主，守护百姓是我的责任。这西长坤对我凉州百姓做出如此之事，我断不能支持他。不过眼下各州各自为政，并非完全听从王城号令。若列将军夺取郎主，祝王上收权。
势必步步艰难，你可做好准备。帮王上收各部兵权，也是我父母的意愿。无论此路多么艰难，我都不会放弃。当年玄术将军和夫人为此事奔波多年，可惜遭遇意外离世。孙大人，那当真是个意外。当年我父母在三不管遇难，孙大人第一个赶赴现场，真的没有发现任何疑点吗？孙大人，我与王兄同出一族，拿下郎主之位势在必得。我可向孙大人保证，日后孙姑娘若是当上孙部族长，我玄部定会护她周全。当年我赶到现场的时候，当时回来之后，就把这图案画下。可是当年怕引祸上身，就将它保留，至今没有对任何人提起。可如今西长坤为了夺权，罔顾我百姓的性命，我想，我也到该表个态的时候了。孙大人可知，这图腾有何意义？事情过了这么多年，我也曾认真留意过，但至今未曾有任何的发现。